不少大人小孩在每一季的秋天都会咳嗽那么一段时间。秋季早晚温差大，加上天气干燥，极易引发喉咙不舒服，甚至是肺部的健康。不仅如此，空气环境的污染或不良的吸烟等习惯，影响污染了肺部组织，加速了肺部的健康损害。肺部不好变差会有什么表现呢？第一个，气喘、胸闷。当肺部出现血液循环不好，氧气交换出现问题，就会发生胸闷、气喘的情况。比较典型的就是长期吸烟的人，肺部的健康已经受到影响，只要进行一些肺活量的运动，就会出现气短和大汗的情况，体力不支，需要休息。第二个，胸部疼痛。虽然说胸部疼痛会有多方面的因素，不一定是肺部健康问题，但是持续一段时间的胸部疼痛，特别是呼吸咳嗽异常，伴随咳痰增多的情况，这就说明是一个警惕的信号，需要确认一下肺部是否健康，及时检查。第三个，慢性咳嗽。这个情况会比较明显，也比较容易忽视。为什么那么说呢？很多人把咳嗽定义成一个短暂性的东西，吃点药过几天就好了，殊不知咳嗽一直渐进，等到严重影响正常生活了才去就医检查，这时候肺部的健康已经受到影响。第四个，咳痰明显。很多人在日常会有那么一种情况，就是咳痰明显增多，咳痰的颜色加重，这个时候需要注意，这很可能是肺泡出现了问题，引起了局部的炎症或者水肿，造成肺泡的痰液增多。如果咳痰带有血丝，一定要及时检查肺部的健康。肺部不健康不是小事，它的危害很大，不妨试试老中医推荐的养肺小经方。准备决明子、甘草、橘皮、桑叶、胖大海、菊花、金银花，直接开水冲泡，润喉止咳，清咽清肺，联合